手游酷玩。听说海盗僵尸养了个特别的新宠物，去参观一下。哎呦，疼死我啦！海盗僵尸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不小心被我的宠物蛇咬伤了。蛇？你说你养的宠物是蛇？哎呀，完了完了，被蛇咬会中毒的，会死人的。哎呀呀，快起来，我送你去医院。哎呀，不用不用，我的宠物蛇没有毒的。那我找点东西给你包扎一下。妈呀，有蛇！黑豆僵尸，你的宠物蛇还要吗？要，当然要啦，它那么可爱。那我们还是得赶紧去一趟医院啊。为什么？咬完你之后蛇中毒了。这我的蛇谁有毒？喜欢记得订阅哟。